Hello everybody，欢迎回到我的频道。今天呢没有带 kayak， 因为风太大了，所以出于安全考虑，我就不能去海上钓了，只能在这边的沙滩上过过瘾。现在我在萨凡纳最东边的一个小岛，叫 Tabby Island。平时我来这儿都是钓一些什么鲨鱼啊，还有 stingray 啊那些，没法吃。你懂吧？对于一个吃货来说，然后我在超市买了这个，叫 bucktail， 一种假饵，中文名字应该叫鹿尾。据说在二战的时候，每个海军士兵都会放一个这种假饵在自己的那个叫生存工具包里，所以足以说明这个应该是非常好用的一种饵吧。但愿我能钓上来。我还买了一些超市的那种虾，如果不好用的话，我会换成以前我用的虾。然后今天的计划就是从海滩的这边一直钓到最南边，将近4公里，可能4、5公里吧。所以我可能会钓个5、6个小时吧，看看我们能钓上来什么。好，就这样 ，Let's go。那儿有个大叔，刚才问他，他说什么也没钓到。我们往里走一走。这里应该很深了。我先拿我比较顺手的这个甩一两杆子试试。这里是一些生蚝养殖区吧，可能做实验的。啊，那些鸟啊都喜欢在这个地方，所以这种地方就比那种沙滩上什么都没有的地方强一点，我觉得。水还是比较凉的，今天不一定很好钓。哎呀，好心的大叔跟我说，在那边可能水更深一点。哎呦，我跟他说我想钓 flounder， 他说他在这里 catch 了几条红鱼。这个 redfish 也叫 red drum 红骨鱼，主要生活在美国东海岸。比较明显的特征就是尾巴附近的这个小黑点，有时候可能会长很多个，但是到现在为止我还从来没有钓过这种鱼。在这里钓了差不多有1个小时，然后也没有鱼咬，我就决定继续往南走，看看它钓上来个什么，估计是个鲨鱼吧。还要把它放了。哦，那个大哥钓了一只锤头鲨，我之前钓到过一只小的，哎，怀念种鱼的日子。刚才钓了有
将近2个小时了。咱们都是在这个最上面岛的最上面、最北边的地方。我准备往下走一走。有东西咬了。A bluefish. He seriously got himself dinner. You got yourself dinner. Yeah. That's your dinner. If you want, you can get more fish. Yep. Wait, is that you seriously? You're gonna put that in there? That's your Yeah. dinner? I'm Alright. not sure. That's too small. Finally. You want to touch it? Oh. 感觉我的铅坠可能有点太沉了。哦，哎，可算有一条鱼了，还是得用虾呀。Hello again. You caught a fishy. Good job. Yeah. Good job. That's part of your dinner. Part of your dinner. Blah, blah, blah. 啦啦啦。 That's a part of your dinner, right? Maybe. No. Sonny, you made my road not work. Don't do it. Oh! See what you got. See what you got. See what you got. You're the oh. 看我上钩了一个什么河豚。它怎么有一个眼睛还是绿色的？吹不起来气儿了，它已经。看看继河豚之后还能钓到什么吧。啊，刚才在那边钓，看见中鱼了，好像还在吗？哎，还在。嗯，脱了我，啊西吧，哎，刚才还在的，自己挣脱掉了。 这是个啥呀？哦，好大的白鱼哦！牛逼！
第一次抓到这么大的白鱼。Whiting 主要生活在大西洋的东部和地中海，然后它在美国还有一种名字叫英国鳕鱼，因为它跟鳕鱼长得实在是很像，然后味道也很相似，但是比鳕鱼要更便宜，而且繁殖的更快。主要在萨凡纳，我 catch 到的鱼都是这种。Yeah, a whiting. Whiting? Yeah. You let them go or do you keep them and cook them? I gonna cook them. Oh yeah, you got one in here? Yeah. Yeah, the whiting tastes good. Nice one. Yeah, oh heck yeah, that's a good one, man. It's Heck big. Yeah, big one. Good That's job. the biggest I Have a caught. good one. Thank you. Heck yeah, you'll get bigger ones out here. Really? Yeah, I've seen a little bigger than that. Not like huge, but that big. Nice, nice. Have a good one. Bye. 哦，好像有动静。哦，又一条 whiting， 够吃一顿了。2条，这条稍微有点小，但是也不是不能要。现在是晚上的6点半，我已经钓了有6个小时了吧，差不多。再钓1个多小时，我们就回家了。Bucktail 没一点作用没起，虽然一直在努力的甩，但是下午1点的时候，哦，中了。哦，又是个 whiting， 比刚才那个稍微大一点点，但是没有那条最大的大。哇，今天全是这个鱼啊！还好带了虾，要不然今天又是空军的一天呀。把这点虾钓完，我们差不多也结束了。今天的视频差不多就到这儿了啊！我现在要回家了。虽然 Bucktail 没有中鱼，但是至少我们有晚餐了呀。然后我回家应该会直接把那3条鱼给做了，然后我会把视频放在最后的。好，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的话，记得点赞加关注，非常感谢你，拜拜。